我叫晨晨，今年33岁，生意失败，公司破产，房子抵押，还负债了沉甸甸的200万，成为了一个单亲妈妈，真心黑了，成为了失信人，所有的信用卡、小额贷已经逾期。我曾经也是一个开着300万车，住着小别墅，还有3家玩具工厂的人，请客吃饭都是上万块。如果有一天你面试了一家公司，他跟你讲有7天的试岗期，那么这个时候希望你能够慎重的考虑一下，你很有可能会在第7天的时候被通知，不好意思，你的试岗没有通过。出来打工难道你不知道有试用期吗？可是你一开始来的时候没有说试用期没有工资，你也没有问呀。但是每个人来应聘的话都知道有试用期，5到7天，我们这我是3天半不给你钱的，你不用问我。但是你到今天才跟我说有试用期。你出来打工难道你不知道有试用期吗？但是试用期也有工资的，所以你今天说要开除，但也是有工资的。85年的我今年40岁了，我也负债了180多万，我现在是什么都没有了。我向我身边的亲戚朋友借钱，借1000块钱都没有一个人愿意借给我的。我现在有的只有这一屁股债，还有我这条命。在我负债之后，我的老公很果断地选择了跟我离婚，让我真正体会到了那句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我的亲妹妹也因为当初我落魄的时候在她那里拿了7万块钱，现在也因为这7万块钱把我给起诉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看大陆节目，我是美玲。随着中国经济持续的放缓，就业环境也是日益紧张。近期一个新词无薪试岗引发了广泛的关注，是指企业招人时呢，在试用期间不支付求职者的任何的工资，这呢引起了公众的强烈反感。部分公司在面试结束以后，安排为期3天到10天的试岗期，试岗期不提供任何的酬薪。等到试岗期接近尾声时，企业往往是以缺乏经验等理由拒绝录用。由于求职者未签署正式的劳动合同，导致许多人白白工作却得不到任何的回报。我们来一起看一下。终于有人曝光杭州的就业问题了。刚刷到有人举报杭州多家公司要求求职者无薪试岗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不给钱让你白干。有律师也指出，这种用人单位要求无薪试岗的行为属于违法行为。但很多人都说我知道这违法，可是在杭州找工作难，实在是太难了。编剧也有人说，现在最低工资已经满足不了他们了，他们都想白嫖了。还有人说自己已经体验完7天无薪试岗了，到了第6天会被告知不合适。博主说呢，在杭州找工作，如果求职者提出希望1周能够休息2天，或者要求企业给员工交五险，就跟犯法一样，交五险还得自己掏钱。照这样下去，今天是无薪试岗，明天是不是就要付费上班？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昨天去试岗的一个经历，令我非常无语。事情是这样子的，前几天我在某个招聘软件上去应聘了一份工作，面试完了之后，那个老板跟我说面试过了，但是需要试岗。我当时就想还要试岗，然后就问了他一下试岗是几天，带不带薪，他就不回我了。OK， 那我就知道那肯定是没有薪资的，但是我还是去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当时给我开的一个薪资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还有就是双休，你要知道在广州找工作，能找到双休的工作非常非常难的。所以因为贪这个双休，即使他的试岗期没有工资，我也认了，我就去了。博主说呢，上午的时候还是蛮正常的，公司财务主管给了我一些资料，让我看一下工作内容，了解一下整个公司的运营体系，然后下午进行实际操作。公司涉及的项目供应商公司非常非常的多，所以它的表格很多，10几20个表格。博主在实际操作的时候，在打开表格去取值或者是去找东西的时候，根本找不到应该用哪个表格，因为东西实在是太多了，很难记住。结果主管就一直在旁边发出质疑的声音，比如他说呢，你这个都不懂，你看看你做的这是什么？我感觉你表格不是很熟悉你真的有这方面的经验吗？你真的是一个学财务的吗？他一直说诸如此类的话。博主说呢，我的心态就是有点难崩，而且办公室还是蛮多人的，他一点都没有顾及别人的感受。在那么短的时间，他想要我跟他一样，
一下子完全上手，我真的是觉得有点离谱。我今天分享这个经历，主要就是想说，对于这种有试岗期的，并且不带薪的，不建议去。什么都没得到，惹了一身骚。其实我就不太懂这个企业的招人目的是什么。你有这个时间设置一个无薪的1天的试岗期，你为什么不拿这个时间好好去培养一个人？说实话，我都不觉得这是一个财务工作，它只是一个文员数据类的工作，很简单，它只是需要一些时间去适应、去了解而已，仅此而已。那么你花个半个月的时间、1周的时间，认认真真的带一个人，他完全可以胜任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。博主李湘琴说，接到裁员的通知，他感到非常的突然。领导找他聊完之后呢，几个小时之后他就离开公司了。我走的时候我都是悄悄的，我觉得我不要去再打扰到别人，所以我就跟平常工作的小伙伴打了一个招呼，我就悄悄的就是在午休的时间就走了。然后就走到公司楼道的时候，就是之前一直跟着我工作的一个小朋友就跑出来了，跑出来之后他说他就没他说妍姐你先别走，我给你订了束花。博主跟那个同事说，你干嘛订花呀？别花那个钱，赶紧退了吧。对方说花马上就到了。他说就是有点舍不得你，然后他后面又说了一句话就让我直接打破。他说给你订这束花就是希望你能开心。说他希望我开心。博主说他已经31岁了，在职场也有7、8年的经验了。那个送花的同事刚刚毕业，他并不觉得帮助到对方很多，但是当他拿到那束花的时候，一下子就变得很开心，让他觉得事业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，未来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这位博主说，他刚刚上了3天的班，还在试岗期，结果人事主管找到他，说他不合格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人事拍了拍我的肩膀，说：“我刚叫你没有听到，跟我出去一下。”我在路上还想着，不会要提前给我转正吧？寒暄2句，问我工作怎么样，我说还可以。他来一句：“根据你部门领导反映说你的能力不符合公司录用条件。”问我昨天几点走的，我说6点多。他说：“我们公司都是7、8点下班的，而且你的工作量没有达标，是不能提前走的。”我真的无力反驳我，而且我也不想反驳。博主说，他听说公司要求6点下班，所以他6点15走的。不过呢，会议当时的情景就是其他人确实都还没有走，好像都在忙。当时他也没有多想就走了。现在才明白，原来大家都习惯了在7、8点钟下班，把样子做给老板看的。现在这份工作没了，那就再找吧。试岗1天结束了，说一下我的感受。我今天一天的工作，这么打个比方嘛，是我在一堆垃圾当中挑出那么几个可能是有用的东西，而每天是有指标的，90%是完不成的。下班之前我找领导谈了一下，我说如果按这个指标的话，只能有10%的几率可能完成指标。那我这试岗3天有什么意义？他说我觉得你可以，那我又不是傻子，这个行业我又不是做了1天2天了，对不对？我去帮你去做这种无用功的事情，最后被你再淘汰了，我浪费3天时间，我不可能干这种事情的。凭什么不给钱？干活不给钱啊？欺负咱们不下工啊？欺负孩子？为什么我姑娘干1天活了不给钱？有试用期。你是这里的经理，你负责雇佣员工，你不知道劳动法，你不知道劳动法没有试用期，你干1天活给1天钱，你不知道，是这意思不？有这么玩的吗？就现在沈阳就业有一个挺奇葩的现象啊，叫无薪试岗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你白给他干几天啊，然后他觉得行了，跟你签合同，不行呢，你就滚蛋走人。但是试岗这一天啊，没有任何工资，就是这么个情况。我看网上有人说这个事儿啊，就分享自己的亲身经历，然后我身边人呢反映现在也有这种情况了，那看来肯定是有了。但这个无薪试岗呢，说实话，老板真实意图是啥呢？就想白嫖。博主说，现在老板竟想着怎么占便宜，这种无薪试岗是违法的，别人只要为你工作了，你就必须支付人家工资。现在人道德水准越来越低下，没有下限。只要有一家公司带头实行无薪试岗，如果他没有受到处罚，别的公司都会跟着学。现在弄出了无薪试岗，不知道以后还能发明出什么套路。遇到试岗的给我跑，遇到试岗还不给工资的给我头也不回的跑。为什么广州这么多公司都要求试岗？这些要求试岗的公司90%都给我狠狠避雷。我的2个 offer 都需要试岗，
我问 HR 为什么要试岗，他说是要在试岗期看双方是否合适，看你的工作态度认不认真。我就问他，试用期也可以看出你工作态度是否端正呀，工作能力是否匹配呀，这样。他说公司就是这么规定的，真的是拴了个大 Q。真的觉得有一些老板真的仗着自己是个法盲，在那里胡作非为。我不是去仲裁嘛，然后我前面有一个女生，她也是来仲裁的，她在那边工作了10天，电话销售，结果呢，老板只给了她300块钱，她就来要调解嘛，而且她老板还把自己的老板叫过来了。但你知道她老板来的原因是什么吗？就是她老板觉得自己没错，就很理直气壮，所以她过来是就是为了就是和对方对峙的，就来了就那种怎么了，我来了，你想干嘛？这种很嚣张的就说我根本没有做错啊。然后呢，工作人员就是。你为什么给人家只给300？他在你那边工作了10天，按照洛阳的最低工资标准，1天97，你应该至少给人家970啊。博主表示，那个老板说，可是我们公司有7天试用期，试用期是没有工资的，相当于他只上了3天班，所以才给他300块的工资，很合理啊。工作人员说，我现在跟你说的是法律，你公司凌驾于法律之上吗？老板说，可是求职者也知道试用期是没有工资的，他也同意了呀。工作人员说，他同意也没有用，这种做法是违法的。最后呢，老板说，那我给他转过去970块，这件事情就了了，是吧？然后就把钱转了过去。你们找工作有没有遇到过就是让你试岗的公司啊？我前段时间不是找工作嘛，就遇到一家公司说让我先去试岗试个3天，3天之后再说，但是在这个试岗期间是没有工资的，但是如果你一旦被录用的话，意思就是说是从这个试岗的第1天就是开始算时间的。那我当时也没有多想嘛，反正闲在家里也是闲，就去试了。我在小红书上搜了一下，发现就是说企业用人在试岗期间如果不给薪水的话是违法的。我又跟这家公司去理论嘛，他就开始跟我扯皮，说我们当时是说好了。我说那当时我并不知道这个事情是违法的嘛。博主说他已经干了2天了，这2天他没有迟到也没有早退，也干了很多活儿，应该拿些工资吧。后来公司给了他200多块钱，按道理应该是500多块钱，他有些不甘心，但是也没有再追问，心想算了，就这样吧。博主提醒网友说，大家找工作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种试岗的公司，要谨慎一点再决定去不去这家公司。有网友说呢，但是我这几天找工作发现一大半都要试岗，怎么办呢？还有网友说呢，我去干快递第1天也是试岗，本来说要培训我，结果我一去就让我卸货。有网友提醒说，如果让你去打杂的话，还是不要去了，因为他好像找到一个免费的保洁员。李先生是牡丹江人，去年8月份，他在网上浏览招聘信息时呢，看到哈尔滨一家摄影工作室正在招人，于是便提交了简历。不久以后呢，老板主动联系他，并让李先生试修了几张照片。老板看后表示很满意，对方商定了薪资待遇和入职的时间。随后李先生便从牡丹江来到哈尔滨，租了房子准备上班。然而第1天到岗时，老板却提出了需要进行为期7天的无薪试岗。李先生考虑到自己为这份工作已经投入了不少的成本，只得接受无薪试岗。尽管在试岗期间客户的反馈都非常的好，老板却以未达到预期为由拒绝录用他。李先生提出领取6天的工资，但老板回应称没达到标准就没有报酬，之前的修图师也是如此。大陆文化业者李先生指出，无薪试岗现象正在职场中扩散，其根源就在于失业人数庞大和就业压力沉重。李先生表示，因为岗位稀缺，人们都找不到工作，外资撤离，外企纷纷离场，就业机会自然减少。大陆高校教师顾先生认为，政府通过制度设计，将原本不合法的剥削行为包装成为了自愿参与，试图使其看起来合理合法。顾先生呢也指出，劳动者付出劳动却得不到报酬，这正反映出了当前经济的真实的状况，失业率高，企业倒闭频繁。今年的4月份，温州应聘兰州某教育培训机构的少儿编程教师岗位也被要求进行1周的试岗。在这期间，他完成了2次试讲，但机构以经验不足为由拒绝他上岗，并建议他转岗为托管教师。温女士拒绝转岗后要求支付试岗期间的薪酬，却被告知你只是跟课学习，不属于正式的工作，自然是没有报酬的。
无薪试岗这种现象正在中国大陆悄然的蔓延，求职者由于没有签署正式的劳动合同，往往难以举证维权，最终呢，只能是吃哑巴亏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美玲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